今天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呼吸机的湿化器什么时候开？因为前段时间啊，有一个用户跟我说了，他说他们当地湿度很高，我就把湿化器关了。其实这个地方大家有一个误区啊，就是其实你可以把湿化器带呼吸机、带湿化器的呼吸机，可以想象成一个电风扇。电风扇吹到我们身上之所以凉快，是因为它空气有流速，把我们皮肤上的湿气带走了，水分带走了，你会感觉到凉快。那同样的道理，如果说你没有用湿化器，呼吸机的风呼呼呼吹进来，它会带走你的鼻腔跟咽腔的水分，你会感觉到干燥。这个地方我针对的是大多数人啊，当然了，也有个别人，这个鼻子情况特别好，全年不用湿化器，这类用户是有的，但是大多数人啊，实际上你没有湿化器，这个风吹，鼻子要干的啊，第二天早上是要流鼻血的。好了，你环境的湿度是高，但是你的空气流速是快，还是会带走你的水分的。所以说我经常讲啊，如果说你不是那种硬件特别好的人，你湿化器你哪怕档位调的低一点也是有帮助的，否则的话你就会鼻子干、喉咙干，肯定会带走你的水分的呀。因为这个呼吸机的流速是远远大于你自然鼻子呼吸的流速的，它会带走你的水分的呀。这个要搞清楚，不是说我在南方，我在海南岛，我在海边湿度很高，我湿化器关了，我感觉到干燥，那你要把这个要开来，这个要搞清楚，是因为呼吸机的流速比你正常的呼吸机呼吸的流速大得多，能用则用。如果你本身硬件特别好，身体特别好，鼻子很好，那可以不用湿化器，不用加水，直接关闭完事儿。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个地方，点赞、关注加收藏，谢谢。